胡大侠，我就知道你要来，看来我的话你还是听进去了。你果然挺想改变自己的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人。没有，我刚才路过，路过你门口，我没想来。来来来，进来说，进来说。哎，不是，来来来，我就是路过，我没想进来，我真没想进来。哎，你来来来来，哎，走吧，进来。我们得改掉你以前的所有毛病，教给你怎么跟老百姓打交道。我能有什么毛病啊？这儿呢。这是我托人从衙门那儿找来的，全是你这几年在临水县所犯下的所有案件的记录。有这么多吗？有啊，不过这对改变你有帮助。你看，抢亲这事儿。来，哥几个，给我抢走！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走啊，抢亲是我们这儿的风俗，你连问也不问，直接把新郎打成重伤。我怎么知道他们闹着玩的？行行行行，就当你不知情，好吧？那这件呢？啊！我的腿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我的腿！大侠，救命！我都忘了这事儿了。你都忘了，他可不会忘。船上的人在家里足足躺了半年才痊愈。我跟你说，其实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在人们眼中留下的根深蒂固的印象。你想知道是什么吗？我不想。你就是个混蛋。哎，这话虽然不好听，但这是事实。当混蛋虽然不是犯罪，但也不是什么好事，这点你得承认吧。咱们得从根本上解决这个问题。我跟你说，你虽然从表面上看的并不在乎别人对你的评价，但其实你做这些事情也能看得出来，你是希望得到别人赞赏的。哎，你救了别人的命，别人反而讨厌你，这也导致你不喜欢他们。我觉得这就是因为你不善于交流才导致的后果。咱们得改变现状，重新做人。哎呀，你别喝了，你就是一直喝，你再……哎，你别喝了。哎呀，你放呀！你就是因为你天天喝酒，你才……你放开！你们在干什么呢？你别……我们刚才……我们在训练怎么和别人和睦相处。你们猜我刚刚买菜的时候看见什么了？知府大人亲自签发的通缉令，邀请江湖义士来抓胡来。我看啊，你还是赶紧离开临水县吧。哎，你看，哼，我看他们谁敢抓我。哎，来来来，你坐，来来来，走。哎，真是要什么来什么，咱们现在就缺这个。我觉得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将计就计。什么意思？你看，现在啊，老百姓讨厌你，知府大人要关你进大牢，你就踏踏实实的进大牢。我保证，临水县没有你保护，不出半个月肯定闹匪患。到那个时候，人们肯定会吵着求着让你回来搭救他们。不是，那你怎么就保证这官府一定让我去救他们呢？就算我想错了，你不照样也能从大牢里轻松地逃走吗？对不对？这么算起来，你也没有什么损失嘛。相信我，我肯定能让你成为真正的大侠。我要为我以前的所作所为向临水县的父老乡亲们表示歉意。你个无赖，滚出临水县！大家安静一下，大家安静。
下，安静，安静，大家先听他说嘛。我知道你们都很讨厌我，我理解你们的心情。加油！我进入大牢以后，我会积极配合，服从管教，重新做人。最好永远别出来！永远别出来！永远别出来！永远不要出来！我会努力改掉以前的毛病，请大家看我表现。